岁末年终的这个时候，家家户户都要忙着过年，但仍然有许多需要扶助的独老以及弱势团体需要帮忙。宜兰联券年前在五节鹰城会馆是举办了慈善餐会，利用认购餐券的方式为18个弱势团体筹募经费，期许用各界爱心捐助，造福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宜兰联合劝募基金会在12号于五节鹰城会馆举办慈善餐会，并邀请历年善心捐款的企业单位以及社会大众一同出席。大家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为弱势团体募集服务经费。今天举办的餐会所募集的善款呢，是要补助103年社福团体向宜兰联合劝募基金会所申请的服务经费。那今天呢，非常感谢来自四面八方的善士，每个人认了一张幸福通行证。这个幸福通行证呢是2000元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总共募集到了71桌。今天的善款，扣除了成本，我们将全数来服务那个弱势团体。那今天呢，在岁末寒冬之际，感谢各位乡亲将暖暖的爱送到社福团体的手中。那宜兰联合劝募基金会是资源整合的平台，那也让各位善士放心，我们会将这些善款用在刀口上，帮助最需要帮助的人。我们在意的，你出来挣钱的，唔敢提供别讲，爱甲讲今天来做爱心的人哦，都你拢爱哦，加倍下你在上，甚至个。活动也安排慈善画作艺术品义卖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画家王攀远也捐出自己心爱的作品《秋意》，为募集善款尽一份心力。现场民众纷纷竞标，最后由喜互惠董事长朱如文得标。他为什么珍藏那么久？他舍不得拿出来。是，那这只有独一无二，对不对？是，没错。而且父亲是不是100岁以上？106岁了。106岁了，这幅画他的。他现在也不作画。也不作画了。对，也没画过了。23万，第一次，23万，第一次。吴明是个好朋友，他说愿意出25万，对不对？25万啊！25万。30万。掌声鼓励！这不是勉强的，这是发自内心的。106岁的30万的大作。不会，有些东西我们的董事长朱汝文，我们朱董事长，谢谢。宜兰联合劝募基金会103年度募款目标约800多万，他们也希望各界持续爱心捐助，祈求新的一年来临，能让弱势也可以感受温暖与幸福。宜兰新闻记者林奇硕采访报道。